每次洗完衣就扫袜子，别怪洗衣机，它藏了这3个偷袜子秘密。排水管捉袜高手，袜子太小容易被吸入排水管滤网或卡在排水管弯头，在管道内循环多次后，才被水流推到管道末端。滚筒与顶盖的夹缝，前开门滚筒底部与机身壳体结合处存在几毫米缝隙，小袜子被甩动时会卡进去，只有彻底拆机才能捞出。洗衣球与其他衣物抢占位，颜色相近或品质薄的袜子，在洗衣球和厚重衣物摩擦中，会被卷入缝隙或缠绕在拉链、扣子上，跟其他衣服一起藏起来，再也不用神秘怪袜子消失了。下次洗衣，记得先装洗衣袋加定期清理滤网。你的洗衣小妙招是什么？评论区分享，别忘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见。